今天来拆一组很特别的盲盒，国运东方盆景冰箱贴，一共是图上5款，吉祥是隐藏款。这个不太好撕，最后用了剪子，看看第一个拆到什么。水晶枝，寓意零开复制，这样取是错误操作，大家不要学习。这个磁吸可摘取，还有内置磁石。图案虽小但很清晰，花盆很精致，框边都有浮雕纹路，整体做工很不错。还赠送了底座，需要按压泡沫或者从后背顶一顶再拿取。底座光滑，镂空刻纹，当桌面或者玩物摆件也很绝啊。第二个玉兰，寓意兰开霉运。实物是有光泽的珠光白，视频不太显色。红棕色的底座，有浮雕纹路，小巧精致。第三个是隐藏款，吉祥，寓意一向如意。这个是背面磁吸，这件太好看了，我最喜欢。鎏金色很有质感，不是俗气的金色。这么小的瓶子上还有花纹，底座也超好看，上面很多细腻的花纹浮雕。这种底座单买也不便宜，感觉很适合摆娘娘宝座两边。第四个摇滑，寓意美满福来，拿取时注意枝叶不要勾到包装。这个花盆我超爱，标漆质感还原的很好，上面的纹路很清晰，磁吸可拿取，还有内置磁吸。好想单独再买几个盆，每款都附赠了底座。这一抹红太亮眼了，最后一个了。瑞桃，寓意福寿讨喜，拿取时一定要注意枝叶不要勾到包装。谁懂啊？感觉每个花盆都很好看，这么小的花盆都做了立体浮雕，红蓝是人工喷色的，树枝上会有点色点点，基本不影响。这个底座跟另一个形状一样，花纹细节不同，动手能力强的也可以根据自己喜好地改造下。吸冰箱下试试，内置磁吸也挺稳的，不放心可以加放一个磁石。感觉好迷你，可爱又精致。国风盆景冰箱贴还真是第一次见，又特别又精致，寓意还很好。如此华美之物，怎可不入夜空宫？